没带纸。哦吼，怎么办这？好春光不如梦一场，梦里青草香，你把梦想带在身上，蓝天白云青山绿水，还有清风吹斜阳。帅哥，哎，这有人吗？这儿呢。哪儿呢？你在这儿干嘛？你过来点儿。你有什么事儿吗？你有没有带纸啊？借我点纸呗，我搁这儿拉肚子呢。借纸？哎呀，你不能让你对象给你送啊，打电话让他过来给你送纸。我哪有对象啊，我还单身呢。哦，没有对象啊。嘿嘿，啊，给你送纸也行，不过你得答应我一个要求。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提要求？你赶紧给我啊！我的要求啊，就是你做我媳妇儿行不行？做我媳妇儿行不行？这不行啊！不行，那没办法了，我走了啊。别走啊，咱有事好商量好说呀，等我出来咱再商量行不行？那你说话得算数啊。哎，你不能过来，男女授受不亲你不知道啊？你都马上就要成为我媳妇了还要紧啊？哎呀，你还是扔过来吧。不是，扔过来啊。啊，行，你说话得算数啊。今天真是个好天气，还赚了个媳妇儿。哎呀！好了。啊，好了，谢谢你的纸啊，那我就先走了啊。哎，美女啊。啊。你是不是忘了点事儿啊？什么事儿啊？你不是答应要做我媳妇儿吗？啊。美女，哪有啊？哎，怎么你还跑了呢？你给我站住！